想吃葱里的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。哇哦，哇哦，糯叽叽的。我先尝一口。哎咻，哎咻咻咻。没关系，你拿。那我今天提前做好了晚餐，但是因为下午临时决定做了青团，于是我的晚饭就变成这个啦。两颗青团，一颗是这个蛋黄肉松馅的，然后还有一颗是荠菜馅的。